已经念过啊，吼，咱格林多前书第15章12节到19节。啊，咱咧听的时阵吼，一定会听这一解讲，搁我，伊搁我，人会搁我，因为基督搁我，所以人会搁我。基督若无搁我，人就无搁我。伊讲这济，讲这济，吼，毋是讲万来张咧讲这济啦，吼。保罗伫遮讲遐尼济，其实简单有一个所在，就是格林多教会的人，有人伫假使讲无死人搁我这件代志，没有死人复活这件事情啦，啊，无死人搁我这件代志，好，所以保罗讲当然有啊，一定是有啊，因为基督有搁我。啊，是安怎基督有我，表示人死会搁我？各位兄弟，你有想到无？为什么耶稣基督复活？耶稣基督搁我，甲你什么关系？是安怎伊搁我，你就会搁我？很好，定语说代表哈，这是一个代表的观念嘛，因为他有上那个洗礼班哈。这是一个代表的观念吼，就是讲基督代表所有信伊的人。所以，当基督死，各位兄弟，所有信的人嘛安那，嘛对这个世界来死。所以，当基督搁我，表示所有信伊的人嘛会搁我吼。这对咱18世纪以后的人来了解吼，还要通过另外一层想象。啊，不过若进前18世纪进前的人，我是安怎特别讲18世纪吼。18世纪末、19世纪初的是开始迄个个人主义开始兴盛的时阵，吼，这个18世纪以后的人开始咧想信仰，拢是咧想讲我甲上帝的关系咱尔，吼。啊，毋过进前的人毋是，进前的人是较济迄个群体的观念，吼。譬如讲，英国传教书若到一个所在传福音，啊，那是一个原住民的部落。好，迄个原住民的头目啊讲，哦好，我要信耶稣基督，真做我的救主。伊即句话讲出来，代表什么意思？因全族的全部的人拢会信耶稣基督哦，因为这个头目，这个原住民的头目怎么样？代表全部的人哈。用这个观念去理解，你就知影保罗是安怎要甲格林多教会迄个人咧争论的时阵，伊咧强调讲，基督有搁我。当基督有搁我的时阵，就表示所有的人会搁我。所以保罗底下也讲到，后面比较后面，他就讲到，基督若无搁我。如果耶稣居然没有复活，阮遮团的人就是空空啊！信基督、信耶稣基督的人嘛是空空。吼，啊，不只是安尼，阮遮团的人吼，有更较严重的代志，是代表阮是白贼。来做见证，吼，做上帝的见证，阮是白贼的。看这对因遮信上帝的人来讲，是一件最重要的代志，吼，最严重的代志。意思讲，阮见证上帝，阮是白贼的，吼。所以保罗伊只最强调讲，基督有搁我，因为这是阮亲身所体验。今日咱无读到遐经文吼，伫格林多前书15章会讲到讲，耶稣基督搁我，互啥人看，互啥人看，吼。所以因要做耶稣基督搁我的见证。啊来，基督若无搁我，所信的人嘛是空空，吼，白信了吼。不只是安尼，信的人就抑搁活伫罪恶中间，吼。伫保罗的论述里面，伊是介清楚，因为罪的代价就是安怎，就是死，吼。所以伊才会讲出清楚的。
那无耶稣基督搁活这件代志，代表耶稣基督无赢过这个死亡。伊若无赢过死亡，那是安尼所有信伊的人，就抑久伫死的关系里面，所以仍然是死了，所以伫遮保罗要做一个结论，伊讲，这和合本是这么翻的：靠耶稣若只有今生的指望，靠耶稣如果只有今生的指望。我刚刚咱的汉字本台语的翻译较好伊讲，还没有，比所有的人就更可怜了咱台语讲的变这是第一可怜如果靠着耶稣基督，我们这些基督徒只有今生的指望，只有今生是有盼望的，安尼我们就会比所有人也比所有的人更加可怜这个来讨论，等一下。来讨论为什么会更可怜。那先来看这句靠耶稣，若只有今生的指望，台语讲，那干那在生有望伫耶稣。这个语法是不一样的那干那在生有望伫耶稣，翻成汉字的意思就是讲，如果我们在基督的盼望，我们在基督里面的盼望，只有跟今世有关系的话。安尼看我的意思所以和本的翻译无写准确，一共变成只有今生的指望不是只有今生指望，是在耶稣伫耶稣基督内面望。那敢若甲这世人有关系，伊讲咱会变做第一可怜，为什么？是安怎甲这世人有关系？但呢，是敢若甲这世人有关系，咱会变做是世界第一可怜，为什么？各位兄弟。我们这些信耶稣的人，伫耶稣基督内面望，那跟他这几十年有关系，是安怎？咱是第一可怜。那跟他甲这世人有关系，但呢，咱的性命终究会怎么样？会消磨对不？敢若这，你看我即马差不多啊。搁剩可能10档、20档糖瓦哎呦，唔知较久无？安尼搁剩无久的时间糖瓦，我应该来做啥物代志？拢无建议没有建议我，剩无偌久糖瓦，我迄通来做啥物代志？什么？卖面线如果就只有剩这几年可以活，好了卖面线了那还不如怎么样？来看主书可以享乐一下吧，对不对？我所有的资源我会当用看，我家己要什么来享受，我就慢慢来享受，剩无偌久的时间通活。不过因为是永远的性命，因为这个性命会结连伫上帝的永恒，所以这个时阵，咱要注重的是迄个性命的品质，生命的值很重要。就是讲，咱还未过身，咱即马还未过身，不过咱知影咱的性命是结连伫上帝。是永恒的，是超时间、空间的限制，所以你会知影你的性命的品质是最重要的。咱的性命若干那这10几档通活，而且死了后的一切拢无，都归于无有。咱敢有需要锻炼咱的性命？敢有需要操练咱的性命？你看咱教会洪道安哇进不来你看勇敢要死，逐天做认真打拼，结果生命要归于无有，迄个有路用无？无。咱若照传道书咧讲，哇，读这册，这节册，这节灾捌，不过一切要归于无有，遐敢有路用？各位兄弟？遐拢无路用，就是咱知影，咱伫
耶稣基督内面的愿望，毋是干那即世人的时阵，咱知影这一切拢变做是有意义的。所以，因为咱的生命的品质是重要的，而且毋是对咱死了搁活较开始，是对当时开始，对当时开始，对即马就爱操练。所以，这个搁活对咱是真实重要的。我们相信我们会复活是真实重要的。保罗这段话吼，真正若甲耶稣家己讲迄段结灵做伙吼，真正会较清楚。就是伫约翰福音，咱今日的周报顶面我有写着，约翰福音第11章的时阵，耶稣基督互拿撒勒搁活，迄个故事内面，耶稣基督甲迄个姐姐马大讲的话，伊讲：生命在我，搁活嘛是在伫我，是不是？好，信我的人怎么样？死后必然复活，活着信我的人必永远不死。好，就是讲你。我咧信我的人，你袂死。迄个袂死，毋是讲咱伫即个世上袂去到一个结尾断气死掉，不是。信我的人永远袂死，就是表示讲，相信耶稣基督的人，伊的性命已经进入永恒，已经变做搁活的性命。可是咱有相信，咱信耶稣基督，咱的性命是已经搁活无？还是我们在想象的复活是等死了以后再复活的那个复活？各位这如果是这样子，有一段可惜，有一点可惜啊。因为我们的生命，咱的生命今嘛，就是一个复活的生命，是一个可以抵耶稣基督内面重新开始的生命。咱想象，迄个生命已经是结灵伫上帝。我们是可以进入永恒的。我们在盘算，咱咧计划咱的性命，咱咧思考咱的性命的时，毋是干那会去限制伫一个时间、一段时间、一个空间内面尔。咱知影咱的性命是进入永恒。各位这，咱若知影，咱每年我们全部的人都要移民。来讲一个国家，墨西哥哦。你讲啥？哦，唔系啦，讲一个较好的好无？咱若知影，咱明年咱全部要移民丹麦哦，荷兰好。安尼咱即摆要爱准备什么代志？学游泳对吧？啊？丹麦不是很多水吗？哈，咱要学干嘛啦？准备什么？要钱。好了，除了钱以外啦，吼。语言好啊，来嘞。学开船，很好，学开船。还有嘞，快点啊！学语言，学开船，还有嘞。好了，我们不是机票饭店，我们已经要住在那里了。要不要适应那里的食物啊？要吧？还是去那边还是要吃大肠面线？啊？适应那边的生活习惯，适应他的语言、食物，那个群体生活的价值，信不信？有需要不啦？咱知影，咱1年以后会移民去那边，从什么时候开始学适应？还是1年后再说？为即马就开始啊！为即马就开始去 project 投射去开始过迄款，你知影一当了后的生活的款式。
除非你根本不确定你会去，你才会现在今嘛要顾得过今嘛的生活。看下这，伫遮的保证，耶稣基督的保证，保罗的提醒，是讲咱一定个活，我们是一定的，我们是上帝国的百姓，我们一定会移民到上帝国。安尼，咱开始讲什么款的话语？绝对不是方言哦！不要被他们骗了。咱要讲什么款的话语？当然是听的话语啊，是合理圣经耶稣基督所教示迄款的话语。咱的思考，咱的价值，咱的性命的款式，迄个品质，要开始学习像上帝国一样。不然的话，各位兄弟，我会甲你保证一件代志：咱若去上帝国，咱一点落塞，咱一点水土不服，咱一点大破病，信不信？信不信啦？你们有没有去印度过？没有哈，去不要喝那边的水哈。好，所以各位兄弟，因为咱有一个愿望，咱该清楚，唔是死了后迄款的过活，是即马就爱开始迄个过活的生命。当咱相信上帝国是公义的，是慈爱的，是信实的，是和平的，咱若要伫迄款的环境来生活的时阵，咱即马就开始学习什么叫做公义的，什么叫做慈爱，什么叫做仁爱，什么叫做和平的生活。是毋是咱爱去宽容，爱去疗舍敌视咱的人？是毋是咱爱会当去看到咱四周围需要帮助的人？是毋是咱愿意将咱所有的会当甲有需要的人来分享？若要徛在这个世界的价值，才无拄拄好需要来实践来行。啊，毋过，咱若相信咱的性命已经过活，已经会当甲上帝的性命结连，已经进入那个永恒。各位兄弟，咱的确爱注意咱性命的品质。这是上帝大大的慈悲，互咱有这款的机会，对即马就开始操练咱的性命。这是一个会当属伫上帝国的性命。咱若抑阁是伫世上的生活的性命，你打我一下，我怎么样？迄你不人来讲诶，那个电视剧怎么说的？我加倍而已哦，不是10倍吗？我10倍奉还安尼吼，对吼。迄若伫咱的世界，我们就可以过这样的生活。啊，毋过伫耶稣基督所教示的生活是，你要原谅你的弟兄几届？是70个7次，是7的完美加10的完美，再加7，这是完全的原谅，不是10倍的奉还。佢讲这是完全无同款的思维，完全无同款的价值，是在地。各位兄弟，咱要安怎看咱的性命？就单单在于我们怎么看我们的生命，是抑阁是伫这个世界的性命，啊是咱知影对即时、对即马开始，我的已经是一个过活的性命，我就已经是属上帝国的生命了。各位兄弟，伫这个复活节，咱欢喜庆祝主耶稣基督的过活的时，真正唔通甲当作这是甲他主耶稣基督的代志。虽然咱知影伊的过活会当保证咱死了后会过活，啊，各位兄弟不只是安尼，真正不只是安尼。伫
伫国外这个时，伫咱欢喜庆祝主耶稣基督国外的时，伫咱等一个八卵在食，迄个最好食的卵的时。昨天有几个弟兄姐妹一起来包蛋呢，吼。咱知影，咱即时的已经国外，我们现在就是一个复活的生命。复活前，咱是一个小气的。有仇必报的，不愿意原谅的，不愿意分享的，不愿意同理的，不愿意让别人跟你有一样权利的。毋过，当咱了解咱是一个国外的性命的基督徒的时阵，咱就知，这一切拢要改变。对即时的改变，毋是在望讲。咱死了后，会搁活，迄个搁活的性命是一个无共款的性命。各位兄弟，咱搁活的性命，若是要有无共款，迄个无共款，就是对即马就开始操练，对即马就开始操练，较会显明一个无共款的性命。这毋是条容易的路。咱做伙来拍拼，三夫妻、三帮zan